什么玩意啊？选的什么？闭嘴！没看错的话，这是个鸭屁股吧？反正我是不会要。这一串长得像鞭炮一样的辣椒，才这么点都不够我塞牙缝。你牙缝有那么大吗你？这朵白菜是很普通，但雕工还不错，我就要这碗。你还有一碗，分析都不分析了是吧？别动我的白菜！鱼什么鱼？今天我做庄。让我不要。别个牛啊！米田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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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米田共。这么好看的白菜，怎么可能是米田共？是好的。怎么又是这玩意？猪鼻子插大葱，适合你。你等着吃米田共吧你！烦死了。如果你也喜欢吃农家菜啊，一定要尝尝这个酸豆角鸭肠，都是用鸡屁股，吐不出象牙，是好的。哇哦，火爆腰花！哇哦！